现在我们到收费站了，已经到成都了。今天开了整整12个小时，我们是从昆明然后直接开到成都的，因为要回来了，所以想快点回来，有点想家了。多少钱啊？10收0元，什么鬼？不知道怎么回事。什么鬼？在路上收了吗？还是怎么的？有可能。不是说了要分段收费吗？马上就到家了。快11点钟了，要到家啦。每一次回家的那种心情就比较激动哈。对。就连夜的开回去了。现在我们已经到家附近了，然后打算停在他这外面的商业，他可以包月停车的。我去给阿贵看着一点，因为这边路稍微有点急。现在我在这边看着一点，因为它这个弯比较急，从这儿就要这样转进去了。满的哈，可以，我们就只能用前车识别，然后给前车办那个包月。我们停到这个后面的商业这边，然后这里是个坡，所以要先倒一点进去，然后再手精确的推一下。现在已经把这个车子停好了，然后拿点洗漱东西上去就可以了。其他东西明天再收拾吧。这边位置都是很多的，没什么车，然后这边收费也便宜。然后林红上去把东西拿来，我们就走了。这个车子就停到地下室去充电。那我现在把那个车位锁给锁上，然后把支架摇下来，万一有人搞他嘛，对不对？安全肯定是没问题的。现在把电给充上了，哇，好几个月没有充了。走吧，回家了。走喽，回家了。哎呀，终于到家了，太舒服了，躺在沙发上。真的。哎呀，还是家里面好哈，金窝银窝不如自己的狗窝。是的，是的。哦，但是我现在好饿啊，我准备来点点夜宵吃。我们还没吃晚饭。没吃晚饭，因为服务区东西我。只有几个服务区啊，东西太难吃了，而且又贵，所以现在我来点哈，吃点夜宵。啊，太舒服了，2个月没躺在沙发上了。真的哈，因为我们家这个沙发特别的软。我来点外卖，我们点的外卖来了，哈哈哈。好香啊！好久没有吃夜宵了，看看我们点了什么，点了点烧烤。但是成都的这些东西真的特别香，特别好吃。对，这点的是素菜，基本上是。素菜。嗯，对。这个呢？这个是烤鱼。哦，看一下怎么样，烤草鱼。这么大一盒，应该有菜吧？应该是有的吧，看图片感觉挺好的。哇，哦，好香，这烤鱼非常香。嗯，还挺大一只的。对，可以可以，来开动开动开动。好饿呀，晚饭都没有吃呢。哇，好香啊，好久没吃这些了。成都的烧烤确实好吃一点，真的，主要是味道好。然后我们现在回来了哈，嗯，这接下来几天我们大概就家里面收拾一下东西，准备给家里面做一下大扫除，马上要过年了，所以最近几天可能就不会拍什么视频了。然后接下来，嗯，看去成都周边玩一下呀，嗯，或者拍点成都的一些东西，就是反正可能后面就有视频或者更新的就要少一些了。对。然后这几天呢，我们就在家里面打扫一下卫生啊。对，还把东西收拾一下，房车上面的东西起码要收拾2天。这个每次回来最大的问题就是收拾一些东西。但这次不一样，这次还要大扫除嘛，要过年了。对吧，把家里面好好给打整一下。嗯，打整一下。然后今年的计划哈，就后面的行程现在还没有完全的确定，反正到时候确定一下就分享给大家。对，最近应该就在这周边玩一下。对，嗯。